醒了？你是谁？我是谁？七姑娘竟然还不知道？这定情信物都送我了，你说我想干嘛呀？我当然是要……哎，七姑娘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七姑娘，七姑娘，七姑娘，嘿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七姑娘，七姑娘，哎，七姑娘，七姑娘，七姑娘。哟，那边怎么有个丫头鬼鬼祟祟的？干嘛呢？好像是怡宁房里的小丫头。瑞香，把她叫过来问问，看看怎么回事儿。是。你过来。哎，你跑什么呀？走。快说，你在那干嘛？七姑娘让我在偏院门口守着，若有人来了，立马去告诉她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家姑娘现在在何处？就在里面。就七姑娘一个人在里边？还有一男子。七姑娘，我可想死你了！伤风败俗的孽女，给我滚出来！怎么是你？父亲以为是谁？怡宁呢？父亲，我在这儿。您找我？怡宁啊，你没事吧？祖母，母亲，我没事。就是这个人把我敲晕，还将我胁迫致死，还好3个及时赶到，才救了我。七姑娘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不是你约我在此相见的吗？这不是你让小丫头带来约我见面的信吗？的确是七姑娘让我把信交给此人的。自拈罗带结同心，暖处偏知香气深。盼与君一会。怡宁，你的字迹我是认识的，的确是你写的。还有什么可说的吗？父亲，字迹可能是模仿的。再说了，这小丫头虽然是我院子里的，但并非跟前儿的。这么私密的事情，我怎么可能交予她呢？对啊，贴身丫鬟应该是雪芝。姑娘，不是你说怕雪芝姐姐出面太过显眼，所以让一个衍生的丫头来办吗？哦，对了，还有，这是你我相识时你送我的信物，我一直贴身带着呢。这不是当年我赠予你母亲的罗带吗？这条罗带我见过，我和大姐姐曾在院里捡到过它，正是此人匆忙赶来相认，还说是于他一个很重要的人送他的。此事大姐姐可以作证。这条罗带，我让松枝带去洗晒，洗晒时弄丢了，我还十分心痛。毕竟这是母亲的遗物。住口！不知廉耻！我看你分明就是在狡辩。白管家，在，把七姑娘和这个伶人分别给我关起来。行了，让怡宁把话说完。谢祖母。我何时赠予你这罗带？远景阁那日，有贼人生乱，你迷了路，是我救了你。你是如何救我的？那日天气极好，你穿着一件淡黄色的被子，格外的好看。你感激我相救之情，咱俩一见倾心。你赠了我罗带，
许下白首盟约，就让我来罗府寻你啊。那日是我救了七姑娘，何时见过你啊？淡黄色的被子。三公子就不必再替我们遮掩了。那是第二天早上我们遇见了你，七姑娘说你是她三哥，凡事呢都要替她遮掩。但如今我与七姑娘之情，就不必再隐藏了吧。七姑娘，你要相信我，我定不会负你的。母亲，家门不幸，我打死你！住手！能动动脑子吗？此事疑点甚多，还没问清楚呢，你就动手。母亲，如今人证物证俱在，如果再问下去的话，就是丢咱们罗家的脸。你说你在远景阁何处救了他？当日那么乱，你又是如何脱身的？那日太暗了，这具体在何处，我也记不大清了。太暗，你刚才不是还说天气极好吗？还有，你刚才说你救了我，可是，在当日北面桃林遇难，南面桥洞下躲雨的事情，你却一件都说不出来。对，我就是在桃林救的你，然后带着你一路跑到南面桥洞下。那时你衣衫还淋湿了，是我生火烤干了你的衣裳。你见我有君子之风，于是要托付终生，这才送了我罗带嘛。远景阁北面是汴河，哪儿来的桃林呢？南面才是桃林，可没有桥洞，而且那日哪来的雨？你这个戏子，真是阎罗王出告示，鬼话连篇。说吧，谁让你诬陷的七姑娘？我第一次去远景阁，那日又乱，具体我记不清了。但这罗带，确实是七姑娘送我的。父亲，这罗带与您送我母亲的不是同一条，您仔细看看。当年我定制了2条，为的是妻妾之别。送给你母亲的是7叶兰花，送给月蝉的是6叶兰花。这是我的罗带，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是我的呢？这一定是有人偷了妾身的罗带啊！老爷，你一定要替妾身做主。妾身本以为有人陷害七姑娘，这倒好啊，都怀疑到妾身头上来了。是啊，弟弟，我那日和大姐姐看到了，就是7叶兰花。大姐姐还说这兰花绣得精巧，不信你请大姐姐来一问便知。白管家，在。去请大姑娘过来，然后跟陈公子说，就说还能说什么？你还能说什么？就说我又病了，宴席往后推，望其海涵吧。是。大娘子，老夫人病了，宴席往后推一推。知道了。程公子，老夫人突然病倒了，这宴席恐怕要改日了，真是对不住。老夫人病得可要紧，我去看看吧。不劳烦程公子了，现在老夫人的院子里全是人，
我也得赶快去伺候着。既是如此，那我也不便多叨扰。今日我就离府，烦请陈大娘子替我转达。多谢陈公子。秀儿，你跟山哥快回院子去吧。啊，我也想去。哦，走吧。母亲，叫我们过来是有何事啊？我有些话要问一玉。大姐姐，你可还记得前几日我们在院里散步的时候，曾捡到过一条罗带，随后便还给了那莲青？记得。当时我们还讨论过上面绣的兰花，大姐姐应记得，是一朵7叶兰花。我只记得是一朵兰花，但忘了是几叶了。官人，妾身真的是冤枉的，我真的不认识这灵人。这怎么可能的？那信上的诗呢？的确是七妹妹的字迹，这又如何解释？行了，都先各自回自己的院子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许出来。至于这个灵人，不如报官吧。啊，让府衙的人用刑审问，还怕他不说实话吗？还嫌不够丢人吗？报什么官？那官人这意思，不审了。这怎么行呢？必须还我们怡宁一个清白。大娘子此话差矣，此事未有定论，妾身也是清白的。再容我想想。白管家在，先把这个灵人关进柴房。是。弟弟，那我先扶小娘回房了。站住！若是父亲觉得理不清头绪，便听女儿捋捋。千渠，父亲，这位就是陈四，乔五爷的手下，也是之前在木樨堂服侍过的吕妈妈的儿子。那天在远景阁，就是他持刀追我的。是乔五爷吩咐我，听小娘的差遣，去抓七姑娘的。还有我娘的事儿，也是小娘给了我娘1包银子，让我娘去套话的。其他我什么都没有干，求二爷饶我一命。你别血口喷人哈！你还有什么证据吗？我这儿有乔五爷吩咐我替小娘办事的手信，只要把乔五爷往日的信件拿出来比对一下字迹就行。字迹亦能伪造，谁知道是不是你买通了人，特意陷害我小娘的？吴姐姐这时候知道字迹是可以伪造的了。二爷，事已至此，必须查个水落石出，不能再息事宁人了。但凭母亲吩咐。开敬堂。母亲，那我也先带怡玉回去了。三哥，多谢。七姑娘，七姑娘，啊啊啊啊！
你去哪儿了，七姑娘？干什么？七姑娘，我要换罗台。七姑娘，七姑娘，七姑娘，哎，七姑娘，你喜欢玩这个呀？七姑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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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摸到你的手了，七姑娘。哦。母亲，女儿不是有意要……玉儿，这件事情你做得很好。二房那些鸡飞狗跳的事，我们大房尽量不去掺和。你不愧是我最乖巧懂事的孩子，果然没有让我失望。是，女儿谨记母亲的教诲。你是说，那个像花匠一样的罗三公子，有可能是袁景阁和舅舅对阵之人？袁景阁那晚正巧出现一男一女，而那女子的确穿着一件淡黄色的衣服。此事，先回去和舅舅禀报了再说。乔月禅，这么多年来，我念你为我们罗家育有一儿一女，所以我就缺少对你的管束了。但我万万没有想到，你竟然行下如此恶举，蓄意谋害婆母，袁景阁劫杀嫡女，如今你还想毁其清誉，你可知罪？老夫人，陈四说，是乔五爷吩咐他做这个做那个，那也只是一面之词啊。乔五爷本人并不在此，陈四敢跟他当面对质吗？父亲，小娘服侍您多年，一心为您，她不会做这样的事的。爹爹，我小娘每天只关心您是不是冷了，是不是饿了，她心里只有您啊。母亲，月禅所言也有道理，不如我们找到乔武，让他们当面对质一番。月禅，你……白管家，在，去请大夫过来。是。父亲，不用着急，这大夫马上就来了。大夫来了。陈大夫。老朽孟和堂见过老夫人，见过罗二爷。没想到10多年不见，二爷还记得老朽。你不是陈大夫吗？怎么姓孟了呢？此事说来惭愧，老朽姓孟，扬州人士，只因乔小娘不愿让旁人知道她和老朽是旧相识，故谎称姓陈。老爷息怒，妾身确实去到扬州找他瞧过病，也只是相信他的医术，又很担心专程从扬州请个大夫进京会遭人诟病，这才请他议名。老朽几次进京，曾先后为乔小娘保下了2胎，但有一胎，奈何乔小娘心事过重，伤及了胎儿。老朽虽尽了全力，还是功亏一篑。乔小娘为了不让老朽说出此事，亲自买了宅子，赠予老朽。老朽一时迷了心窍，便照他吩咐所说，滑胎
是七姑娘所做，老朽对不住七姑娘。乔月禅呐，乔月禅，你自己保不住你的孩子，居然嫁祸于人，嫁祸于一个小姑娘，居心何其毒也！可怜的怡宁，因为此事被赶去了别院，一去就去了10多年，这些都是拜你所赐。你这是诬陷，你就是诬陷！你说我送你宅子，你有何证据？有房契为证。如今写字都可以作假，房契也可以作假。这是你亲手给我的，怎会有假？房契上写的是庚子年的4月初5，那日莲儿生了场大病，我去寺庙如素祈福，官人担心我腹中的孩子，亲自陪我去的寺庙。我记起来了，那天是立夏，正好是4月初5。你还说过，若孩子出生可取夏字为名。幸好你记得，否则我还真成了有罪之人。只可惜啊，这作假之人还让我分身去取了房契，亲手送给了孟和堂。这些话是七姑娘让我说的，那宅子也是她送给我的，让我编排当年的旧事，来陷害乔小娘。七姑娘真是有手段。你这是要把我置于死地呀！枉我当初对你视如己出，比对莲儿都好，你为什么要陷害我？孟大夫，一个人不管做错了什么事情，都不应该祸及家人。你还准备这么错下去吗？七姑娘，你不但找了人，你还要找他的家人去威胁他吗？收买。威胁、利用，这不就是你乔小娘最惯用的手段吗？请取。公子，你的伤口渗血了，这样下去让人发现可不得了。张家兄弟把救的人交给青渠了吗？连同乔五爷一起交给青渠了。公子，七姑娘能解决的。要不你先回去吧。他能解决，他解决的方式就是险些把自己给毁掉。公子，你先别生气，小心血流的更多。没事。哎，公子，你没事吧？姐，你别怪我，这件事情瞒不住了，我全都招了。二爷，老夫人，我知道错了，饶了我吧，饶了我吧，我错了。老夫人，此人是乔五爷，受了乔小娘的指使，抓了孟大夫。后来孟大夫被我接走了，他便抓了孟大夫在老家的妻女。孟大夫回京以后，他伺机接近威胁，让孟大夫反过来诬陷我家七姑娘。我这里有乔五爷的罪状，还有乔小娘指使乔五爷做事的亲笔信。还有她，是乔小娘院子里的李妈妈。当年乔小娘栽赃嫁祸之事，她亦可以作证。李妈妈，你不是告病回乡了吗？大娘子，因为老奴知道乔小娘当年对七姑娘还有顾大娘子所做的恶事，她怕老奴离开她的院子之后说漏嘴，于是威逼着老奴离开，又在半路想加害于老奴。幸得青曲姑娘相救，快走！老奴愿作证。孟大夫，
事已至此，你还不想说实话吗？当年，乔小娘曾向老朽要过一本医典，上头有个方子，可以致人产生滑胎之象，而不会真正的伤害胎儿。老朽也是后来在药渣当中知晓此事的。可当时顾大娘子已然离府，老朽也不便再多言。明兰害你之事，都是你自己所为。老朽说，乔小娘这一胎本已保不住，他就用这个来陷害七姑娘，也是真的。还有这些房契，都是乔小娘亲手做的假。乔武抓走了我的妻女，威胁我要用这些假房契来陷害七姑娘，我实在是没有办法呀。公子，这下你可以放心了吧？你为七姑娘的事儿鞍前马后的，真的已经尽心尽力了。哎，公子，公子，咱们先回去。哎，走。来。罗姨娘，当你进府第一天，这一幕就是你盼着的。你如愿以偿了。乔小娘，这句话应该是我问你吧？自打我回府以来，你就一直算计，却没想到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我哪算得过你？仗着罗家嫡女的身份，作威作福，那也比不上小娘心思歹毒。先是害了我母亲，如今又想害我。今天的这一切，都是因为你咎由自取。那今日凌人之事，也是你收买了，来陷害依宁的清白。月禅，自从你我初相识起，你便善解人意，知书达理。我视你为知音呐，可你为何变得如此的恶毒？为何这么多年，我给足你银两体面，我从来就没有亏待过你，为何不说话？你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！我现在还说什么？我在你面前还能说什么？啊！当年你许我的大娘子啊，你娶了顾明兰，我都不知道我哪一点比不上她，是不是只因为我是一个庶女？你告诉我，我到现在都没有弄明白。与我在一起，你就是为了大娘子的名分吗？我一日做了妾，我就是想赶走顾明兰。可之后你又娶了林寒如，她又是一个富家之女，我又怎么比得过？我该，我是有错，可是我千错万错。我为你生下了一儿一女，我心里念的想的都是你，我的一辈子都给了这两个孩子，我没有什么想法，我
我希望我的2个孩子能够为罗家光宗耀祖，你明白吗？我一生都很好强，我是错，我是输，我的孩子不能输。罗成章，我们的孩子不能输啊！你错了，回不去了。